我去，这多钱啊！我操！进入基地，发现了2个房子，锁了，这也锁了。爬上信号塔，总算是看到全貌了。基地四周圈了围墙，在这位置有个漏洞，中心是2个房子，在前面就是地堡了。眼下大概地形已经摸清楚了，看看溜之前能不能搞点事情。从对岸游过来的时候不能负重太大，所以只带了一把刀，除了可以打打僵尸，啥也干不了啊。哦，对了，这里不是有地堡吗？走，进去搜点宝贝。开门红，来个宝贝啊 Nope. 好家伙，不会被他们搜过了吧？本来腿还是挺疼的，不过看我搜到了什么，地堡红双喜。这一口下去，感觉腿都好一半了。有人，哎，地上还有一瓶酒哎。